高雄检方最近甲一间食品公司洗出来业者起诉，因为伊伫2011年4月有进一批猪排，卖无了过期啊，叫员工改日子继续卖，有上万块猪排，上长已经过期2年啊。 卫生局警员去生鲜卖场稽查，业者提出现场的肉品，原来因捌进货一款猪排，后手煞收到通知有安全记录，全部回收退货。事后调查局随个赶去位伫中华县的食品仓库，甲工作人员详细核对资料了后，将现场的货物一一查封查登去。业者红掠包被过期2年的猪排回收的库存，也够达到9020片的猪排。被告不甘损失，竟然指示该公司员工或利用外籍劳工，以去自由将原印制于商品上之生产日期及有效日期擦除后，重新印上不实日期。 根据了解，是一名食品公司洗出业者伫2020年4月7日向南部30年老牌肉品公司进货5860包，甲1860包，超过2万片的猪排，伫2022年9月16过期了后无卖完，竟然叫员工该有效日期标签了后继续卖，佮陆续出货到台南、高雄、新北甲云林等地。一直到2024年10月，洗出业者的上游进口商南部老牌肉品公司发现伊报案，代志接别行。肉类的食品因为富含蛋白质所以一旦腐坏或者说保存不当的情况之下，当然会引起非常严重的一些病原体，像是李斯特菌或者是像沙门氏菌这类病菌的滋生，都会引起我们严重的败血症。本署检察官认为，被告涉犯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刑法诈欺取财、行使伪造私文书及商品虚伪标记等罪嫌，依法予以起诉。根据统计，已经有超过1万片过期1个月至2年的猪排，互民众食落肚。高雄地检署认为，洗出业者经济重大，佫会危害人体健康，以违反食品安全卫生管理法等罪将伊起诉，佫请法院对洗出业者判重刑2年以上有期徒刑。公视新闻采访报道。